比特币只剩下最后的入场机会吗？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看到比特币的日线图，我们可以发现比特币非常明确的已经出现了我们在节目当中所说的交易机会。目前在日线上呢，已经跌破了这个上升趋势线，而且我个人呢，目前已经持有一张空单，而且已经有稍稍的加仓过了。当然呢，这个仓位还没有滚到非常非常大，因为我们可以发现呢，目前下跌的量能啊，它还是比较萎靡的。如果说这个下跌的量能呢，可以再更显著一些的话，那我的仓位会再加的更大一点了。我们可以发现呢，在日线上，它不只跌破了斜的趋势线，它也跌破了水平的互换。那这水平的互换的位置啊，大约就在$27,300左右，也就是我们刚刚呢在4小时级别啊反弹所创造出来的那一个小小的高点，我认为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完美的回踩加仓的时机点啊。你可以看到，在这个位置呢，下破之后回踩，哇，那这就是非常完美的加仓点了。唯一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我们下破的时候啊，它并没有爆出太大的量能啊，这也是我认为我们这个交易机会它唯一有点缺失的地方。那如果说我们量能出现了，空头的量能出现了，我个人就会把这个仓位呢加到我个人希望拿到的仓位。那我会认为我们这波下跌呢，它很有可能就意味着我们这波反弹的这波上涨是已经结束了。因为我们在之前其实有一直谈到，我们在这波反弹过程当中呢，反弹嘛，它并不是主要的趋势，所以它通常呢走的就会是一个 ABC 的结构嘛。那这 ABC 的结构呢，我们很有可能已经见到这个 C 点出现了。这个 C 点，我们目前呢，我认为我们基本上可以确认大约就在28,600，就是这个 C 点结束的位置了。那我们接下来呢，它会开启一段新的下跌，就是全新的下跌，就是跟我们前面呢对等的这种五波。你可以发现呢，我们在之前日线上呢，我们可以非常明确的画出这波下跌啊，它就是由五波所形成的。好，从这里呢，它是第一波，然后中间有小反弹，三浪是肯定是最值得把握的、最快的、最顺的，然后再来一个4浪的反弹啊，4浪不重合，这绝对没问题啊。然后我们5浪呢，再打出一个新的低点，打出低点之后呢，我们再有个反弹啊。那我会认为我们接下来呢，也会走一个跟我们前面呢相同对等的这种5浪啊。那我认为至少呢，都可以把我们的这个结构啊全部给破坏，直到我们再重新测试回$25,000左右的阻力为止。那现在呢，我个人比较注意的是，我们在前面呢这个位置，它缩量震荡之后缩量产生的这个低点啊，那它后面就又在往上拉了嘛。所以如果说这个位置它又可以被跌破的话呢，那我认为26,000这个位置一旦可以被跌破，那我认为测试回25,000呢，就是一定就是或者说这个几率很高几率发生的事情了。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位置它其实有反弹的，它并不意外，因为有人会在那个地方抄底。我们可以看到呢，多头啊，它会选择在我们这段上涨的618的位置抄底嘛。那不过这个抄底的力量是非常的薄弱，而且我们现在就可以很明确的辨别出呢，它就是已经下破了。不过说它下破的这个速度呢，跟量能呢，它并没有显现出来。如果显现出来的话，那我认为这会是一个我们再把仓位呢更往上加大的一个好时机。好，那如果大家想参与这些交易机会的话呢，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OK， 我会放在下面。那 OK 呢，现在只要你 KYC 就可以获得$10的体验金。你只要做任一笔的交易呢，不管是合约，不管是现货，你就可以获得$20的体验金，可以拿来开仓。盈利的话，你可以直接提币走的，或者说可以抵扣手续费啦，可以抵扣亏损啊等等的。好，那我们再回到以太坊身上吧。以太坊呢，我们要从日线上，我认为这个位置它非常的关键，就是我们在下方它连续测试3次的阻力。那其实我们可以从日线上也可以清楚，以太坊呢，它绝对比比特币要来的更弱，因为以太坊呢，它已经来到了我们这波反弹的最低点了，但比特币呢，很明显没有嘛。我们这波最低点是在25,000的位置那我们现在还在27,000左右。好，我们就取一个很接近的比较好说的数字。好，那我们回到以太坊身上呢，其实以太坊我们虽然说都是碰到支撑，但是呢，这3次碰到支撑，它所形成的效果呢，或者说它的行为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们第一次触碰到的时候呢，它插了一根很长的针，而且有爆量，这个量呢是非常可怕、非常巨大的。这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在这个地方它确实真的有，或许是有空头它暴力的平仓了，或许是有人买入了。那我个人会比较偏向前者，就是有很多的空头平仓了，空头的力量消失了。
买入平空嘛，那这股买入的力量呢，就会推动盘面上涨。我们这一波拉升呢，我们就光针尖的位置就是从针尖，然后一直到我们收实体部分的位置呢，它涨了一个8.48%，非常夸张。那你可以看我们后续这里它确实走的是吞没，不过呢，它的幅度呢已经渐渐的在变小了，表示我们碰触支撑的时候呢，我们反弹的幅度呢，我们的强度这个支撑的强度，它在这几次的测试过程当中呢，绝对有变弱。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位置它很明显、很明确了，它已经不抵抗了，不做抵抗了，没有反弹了，所以我们就可以用强弱程度呢，一个支撑的强弱程度我们就可以来依序排名这里呢，它就走的呢非常的强这里它走的非常的强。那中间呢，它就是属于中间的这种反弹嘛。那你可以看我们现在呢，它走的呢，其实就是这种非常弱势的反弹，非常弱势的反弹。那其实当我们走出这种比较弱势的反弹呢，也代表我们离跌破呢，其实也就不远了。而且如果说跌破的话呢，我个人呢会在以太坊身上呢下一个比较重的仓位。为什么会说比较重的仓位呢？因为以太坊呢，你可以发现什么？以太坊它往下所留的量能真空区呢，它是很大的。其实我们之前有带各位看过，像我们在周线上呢，我们先开个 VPV 然后我们再切小，从日线上去看你可以发现呢，它中间它是有很大一段直接从我们1550一直到1350这一段呢，它都是量能真空区。所以当我们跌破1550的时候呢，我们很有可能非常迅速的就回落到1350所以以太坊呢，如果说做空的话，如果说跌破的话，会是我接下来主要做空的标的。好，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拜拜。